弟兄姐妹平安，同死同活是基督信仰很基本，但不容易讲清楚，也不容易听明白的道理。耶稣基督钉十字架，死了，埋葬，复活，升天，这个不仅是一个历史的事实，更重要的是因着我们与他同死，我们脱去旧人，老我与他同钉十字架，我们取得了新生命，或者我们说天国生命的身份地位，我们就拥有天国子民的身份，我们是神的儿女，我们也享有天国的护照啊。如果用这个词大家别容易明白了，因为你有那个护照就进得去嘛，如果你没有那个护照你就进不去。但只有与基督同死还不够，我们需要与基督同活。要同活为什么呢？因为只有与基督同活，我们才能在今生，请注意听啊，只有与基督同活，我们才能够在今生活着的时候享受真正上帝要我们得着生命的好处。我想哈，没有人，应该没有人这样，他关在监狱里面，然后拿到了那个释放令啊，释放令啊，就是说啊，你可以出狱了。他说好，我终于释放了。或者他是被冤狱下在监狱里面的，最后说哦，撤销原判决，哇，要国家赔偿你，然后呢，给你一个证明说你可以出去了。你说啊，我可以出去了哈，那我继续留在里面。啊，有这种人吗？没有的。亲爱的弟兄姐妹，当我们今天与耶稣同死，与基督同死，我们同时就与基督同活了。所以没有人会继续关在那个地方说，我没关系，我继续在这里，反正我终于被证明我是无罪的，我终于被证明我是冤枉的，我终于被证明我已经关完了，我应该出去了。可是呢，这里也不错，也不错，有人管吃，有人管喝啊，反正我在这里也不错。我想没有人这样。换个简单的比喻，与基督同死在今生，我们只是忘记背后，我们只是忘记背后，与基督同活在今生，我们却能够努力面前，向着标杆直跑。上次我们说你怎么还是原来的啊？那一二三四五不是拿掉了吗？上次我们说与基督同死，好，等一下，在这里，与基督同死为我们个人带来向下生根的生命。我们上次说与基督同死好像外配嫁到台湾来取得了身份，与基督同活则是他们能融入台湾的社会，享受到台湾所有美好的一切。你知道台湾是个非常自由的地方，所以有些人说我不喜欢台湾，你每次举这个例子我就不喜欢。好，我举个另外一个例子，你比较不喜欢台湾，我举个另外一个例子。有的人觉得台湾不够好，他希望拥有美国国籍，他希望拥有欧洲其他国家的国籍，享受贵族生活，没问题啊。我换一个差不多的比喻，其实意思是一样的，可是你可能舒服一点。与基督同死，如同你拿到了美国国籍，可以了吗？啊，不够好哈，啊，瑞士国籍，好不好？啊，不，你可能比较喜欢法国国籍，这些国籍真的不错，他们通行的地方都很多，都很多。但你拿到美国国籍，拿到瑞士国籍，拿到法国国籍之后呢，你就一直生活在台湾，你也不去那边。那你不是不喜欢台湾吗？你怎么拿到国籍之后呢，你又不过去呢？你没有享受过美国的空旷跟他们那个舒服的感觉，你不是要美国国籍吗？你也没有想过法国的生活方式。你知道我刚刚到法国的时候，或者说法国，我很不习惯，因为他们的生活模式跟我们不一样。比如说你看他们喝咖啡，咖啡也不倒大杯一点，对不对？倒就这么小杯，
真的这么小杯在那边，然后呢给你一杯水，给你一杯咖啡，给你一块小块饼干，坐在那边还面对着马路，马路上有什么呢？没有东西，就是车子开来开去开来开去，而且灰尘还蛮多的，他可以坐在那边。哎，那个位置还不便宜耶，你站着喝只要一点多欧元甚至两欧元，你一坐下来就六欧元。他坐在那边，我不知道他在干什么。人家是法国人啊，我们不是法国人不懂啊。我有一个朋友，以前我认识他以后呢，他就跟我说他每一年都要到瑞士去。我说真的啊？我说那你去瑞士做什么呢？因为瑞士很多好玩的地方嘛。他就说我到瑞士去走山。我说啊，走什么山？他说瑞士有很多地方呢，他就在山上走来走去走来走去，他每次都研究不同的路线。我说那有什么好玩的呢？后来他说真的很好玩，他每年都去。哎，哇，我简直不敢相信。后来有一年他跟我说啊，你要不要去？后来我就跟他去了。我到那边我真的觉得有点问题。他飞机坐到那边，然后想办法到那个旅馆 check in 那个旅馆，然后呢早上起来就去走山，在山里走来走去走来走去的。老实说了，我当时也不太会享受，可是回来以后我一直在想 OK， 那才是生活，那才是生活。如果你拿到一个国籍，你要知道人家为什么活。如果你已经拿到天国的子民的身份了，我们为什么只与基督同死呢？我们为什么不与基督同活呢？与基督同活，与基督同活，就是要在生活当中考量每件事是不是与永恒的生命有关。如果你想过真正的美国人生活，如果想过真正法国人的生活，你要知道他是怎么想的。你如果不知道他怎么想的，你就很困难。但同时与基督同活的意思是，还要致使我们以前所不对的、所不应该有的、我们所做错的，换句话说，与基督同死是着重在更新旧人的身份地位。你拿到护照了吗？那要致使自己，也就是与基督同活，就在重建新人的生活表现。我再稍微讲一点哈，这个真是有一点点困难，所以我分了好几次。你如果这次听了还不够懂，我现在是在 summarize 以前讲的，你要去听以前的。我上次讲到最后一个例子是这样，我说与基督同死是指我们已经取得了可以不说谎的地位，可以不说谎的地位。但是与基督同活，你要把它活出来。我们与基督同死，我们取得了可以不说谎的地位，但是我们不是不会说谎，说不出口来，你一说谎就卡住了，卡住说不出谎话来。不是，你也不是不能说谎，一要说谎就哑巴，或者说你无法说谎，不是不是不是，还是可以说谎，我们能说谎会说谎，但是我们不说谎了。这个不说谎是要学习的，对吗？来，我继续讲下去啊。很有意思，我会很希望你能够在地上过一个很舒服的生活，所以我今天要讲第三点了。新人的表现需要透过日积月累更新对主的认识和自我的实践。有人会说哈，那多辛苦啊，搞了半天与主同死就是拿到国籍了，与主同活还要重新来过。当然呢、啊。当然了，因为我们不习惯啊。会有人说那多辛苦啊，怎么可能呢？原来拿到身份之后还要努力生活啊，我还以为拿到身份之后就饭来张口茶来伸手，不需要工作，躺在那里一祷告钱就自己会进来。如果你要我后来讲的这个，就是说哈，我信主了，不要工作，躺在那里一祷告钱就滚滚而来。如果你要这个情况，我可以介绍你去信别的宗教，甚至相信魔鬼，那个是最快的方法，那个比较有希望啊，那个比我们今天信基督信仰还有希望。所以当我们相信耶稣基督以后，我们不是就变成 Superman， 我们不是本来那个 Superman 叫做克拉克，是不是
以后他到一个地方换了衣服出来，他就变成另外一个样子。不是，我们不是这样，我们不是这样子。不过我能够理解这个状况，因为我刚刚信耶稣的时候，那个时候我十几岁，十一岁左右，我以为我信耶稣怎么样，你知道吗？我是真的以为这样。他们说上帝无所不知、无所不在、无所不能，又说我心里所想的就会成就。哇，我就心想说我信耶稣太好了，为什么？从此不要带雨伞，也不用买雨衣了，下大雨、狂风暴雨，我走出去雨都不会淋到我，只有我有一个、现在叫做泡泡，对不对？我躲在里面，可是呢我可以看到外面玻璃泡泡。后来我才发觉不是这样，这的确很不容易。我们来到一个新的环境，我们来到一个新的状态，是需要学习的。我记得我小时候住在眷村里面，眷村哈，眷村很多人 还知道了哈，现在已经比较少眷村了。左邻右舍的都是军人跟他的家属，当时跟着政府拨迁来台的，他们操着不同的口音讲国语，我们很习惯这个妈妈讲的是这个腔调，那位伯父的语法是那样，语法就讲话的方式，你知道，香港人讲话都是。不都放在后面，对不对哈？或者先都放在后面。我们吃饭先啊，什么意思？什么叫吃饭先啊？原来是我们先吃饭啊，这是语法。但是我学不来，我学不来。我们只能照着老师教我们的发音跟讲话，或者我们也受我们父母的影响，我们会讲出我们的口音。可是我们因为也受他们影响，就掺杂在一起。可是他们改不过来了，为什么？因为他们是习惯的问题，不是他们不想改，而是不容易改。那最近有一些香港的朋友过来我们这里，我们以前就是好朋友，跟他们讲在一起讲话的时候哈，有一对夫妻很可爱、因为那是我2012年到香港讲港九培林研究会那个负责、接待我的那个姐妹，那、他的先生 的那个。国语比他好，他太太每次讲话都要他先生翻译。然后呢，后来他们现在来到台湾了，他的儿女来哈、本来不会讲国语的，没有几个月就一天到晚纠正他的妈妈。他的妈妈说：“好啦，我知道了，不要再纠正我了。”他的女儿跟他的儿子觉得很奇怪，因为儿子女儿都很小啊，为什么他妈妈改不过来？就是这样。因为这个缘故，我们来看我们怎么样才可以过新人的生活呢？我们来读这段的经文。好，我们来读这段经文，9B到11节，9B到11节，我们一起来读一遍，请。因你们已经脱去旧人和旧人的行为，穿上了新人，这新人在知识上渐渐更新，正如照他主的形象。在此并不分希腊人、犹太人、受割礼的、未受割礼的、化外人、西古提人、为奴的、自主的，唯有基督是包括一切，又住在个人之内。为什么我们与基督同死之后还要与他同活呢？同死指的是我们除掉了旧人的身份地位，那个是完成掉的，更新成新人的身份地位。同活是让主在我们里面活着来影响我们，让他成为我们的帮助和力量，而不只是我们拿到的新的身份和地位就能够生活。或许我们这样讲比较清楚一点点，当我们取了新的护照、国籍或者陆配、外配，拿到了台湾的身份，如果我们照着原来的心态和习惯来生活，注意听哦，仍然靠着原来的心态和习惯来生活，没有下定决心，所以还是这个问题，你要不要下定决心？你下定决心要适应新来新的身份来过生活，我告诉你，如果你没有下定决心，即使你旷日费时，也没办法改变原来的生活方式。这也是为什么很多基督徒信主很久之后，他没有改变。而事实上，当我们信了耶稣基督之后，我们会在其中摇摆，这个是很正常的现象，因为你是原来讲这个习有这个习惯的，要改成这个习惯，改过来，后来
你一放松又回去，这个很正常，你一放松就回去。这段圣经提醒我们，我们的身份已经改变了，我们的生活表现就要渐渐更新，透过主耶稣在我们里面，因为这个缘故，你要常常跟他说话，你要常常跟他说话。很多人说，为什么我祷告神都没有听？因为你的祷告是形式的，因为你的祷告不是真实的，因为你以为那个祷告是念一个咒语，神就会替我们做事。其实不是，他其实是神跟我们的关系。我们要慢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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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生活的表现就会渐渐更新。透过主耶稣在我们里面给我们恩典和力量，我们就会活出来。更具体的做法是这样，我们透过读圣经了解说，哦，新的国籍国家是这样生活的。透过读圣经我们知道了，透过祷告我们跟这位耶稣基督有来往，我们透过与其他基督徒真实的互动，并且产生生命当中的反思，这样我们慢慢慢慢就习惯了。有少数弟兄姐妹到过我家吃饭，到我家吃饭的时候，我都故意调整他们的观念。什么叫故意调整他们的观念呢？其实呢，比如说我们假设我们有十个人来吃饭，那有的人会很晚到嘛，那我们到的人，比如到了五六个了，我们先一起祷告，祷告完了，让没有祷告，来的人还没有祷告过的人自己祷告。我们通常在外面吃饭都这样，对不对？你知道吗？在我们家，我故意。我其实是故意的，我就是来先吃。你知道那个刚来的人哈，他不敢吃，他就说还没祷告，我就先吃了，不会中毒了，耶稣不会让你中毒了。他就吃得很痛苦，你知道吗？然后比如假设说，我现在是假设啊，他前来五个哈就开始吃一点，可是很痛苦。后来又来两个，一对夫妻坐下来说，哎，你们祷告过没有？还没有。他就看我们很奇怪，然后我就说吃啊，然后他就要祷告，我说还没有，我们要等大家都到齐才祷告。他就不祷告吃不下饭，你听得懂吗？你们是不是这样？不祷告吃不下饭，对不对？但是我问你，你真的有在祷告吗？摸着良心，你的谢饭是真的有在感谢说，主啊，我这一顿饭我已经，我好感谢你，我竟然活着。我告诉你，没有几个，因为我们习惯了，我们没有在思想这个问题。祷告的时候哈，口中念念有词，我不相信有多少人在真正祷告吃饭的时候是真心的祷告。我为什么知道呢？因为我信主50年了，我仔细反省我有多少祷告是真的。主啊，求你让我这笔订单要拿到。其实你是在通知神说，去让对方跟我签约，而且签约条件要对我好，对他不够好，这样我才会赚钱。你是不是这样祷告的？我没在跟你开玩笑。我们一直把上帝当成仆人，所以我们没有办法改变我们的生命，因为我们想改变上帝，因为我们想改变环境，因为我们想改变别人，因为我们想改变儿女，因为我们想改变老婆，因为我们想改变父母，我们就是不要自己的改变，所以我们没办法改变。那我在说真的，然后我就跟他们开玩笑说，最后一个到的时候呢，我们就说好，我们现在开始祷告。我就会请一个人祷告，或者我自己祷告。我在我们家吃饭祷告都是非常认真的。我告诉各位，我们家祷告不仅吃饭的时候非常认真，我是真的在祷告。因为祷告是跟神说话嘛，是你要真的在跟他说话，要不然你念一个咒语，事情如果会成就，不需要信基督教。我告诉你，真的不需要信基督教。因为你那个是信自己，那个是自我对话，自我强化。 I think I can't, I thought I could, 这叫做 positive thinking, 这叫做积极思想。他没有在相信上帝。一个真正相信上帝的人是改变自己，没有要改变环境，没有要改变。真的，当你自己改变了，环境会不会变？那个我没有说不会变了，我没有说，因为所有事情都是上帝的，上帝说变就变，可是我不要约束上帝。 That's why 我不常宣告，因为我不知道我所宣告的这件事情是不是上帝要我宣告的。我不常宣告，我只说求主怜悯。我相信我的信心不会比你小，真的。
可是当我听到有人宣告的时候，我在他的里面画一个问号，你要做什么？当然啦，如果你所宣告的是圣经里面100%绝对不会变的，说你真的相信耶稣基督，我宣告你成为基督徒，这个没有问题。可是你以为你一宣告那个情况就改变了，你以为你是上帝啊？所以在这边讲到的，我们不是，我们不是，我们是渐渐更新，我们是渐渐更新，正如照他主的形象。所以更新的是我们，更新的是我们。那因为这个缘故，当我们信耶稣基督之后，我们脱去旧人的时候，我们才开始，注意听哦，我们才开始进入一个矛盾挣扎的时期，好像我们到了一个全新的地方，我们来到一个新的国家，我们要开始要过新的生活，我们需要观察、练习、适应，然后我们会经过失败、努力、成功各种的过程，有的时候我们成功后又会失败，又会软弱，又更挫折，这个是非常正常的现象，真的。我最近看到有些基督徒信耶稣基督之后，突然变成什么都会，到处宣告。而且他说，你看啊，可是我事实上我生意做起来了，事实上啊我朋友交起来了，那当然嘛 ，positive thinking 也是可以让你这样啊，怎么会不会呢？那不然那些社会上教的那一套是什么？我没有说不要这样，我没有说不要这样的，但是我告诉你，那个不是因为上帝听了你的祷告，不是，那是你的 positive thinking。比如说我要交一个朋友，比如说我要跟光州做朋友，或者我要跟慧荣做朋友，我以前是这个自惭形秽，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你当然交不到朋友嘛。我突然觉得，你知道吗？他突然觉得上帝站在他的后面，叫做狐假虎威。然后他就做他自己要做的事情。那当然嘛，我突然跟光州就觉得我很有自信，光州慢慢就喜欢我了。可是如果你没有改变，如果你不是以耶稣基督的观念，你还是会错。因为只有我们真正改变才有用，不是你表现良好。我发觉很多基督徒表现非常良好，你就查他的内心，他没有改变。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你愿意听这篇信息，我告诉你，我们不灰心的靠着主和其他弟兄姐妹一起学习成长，努力拿掉长久跟随我们不好的习惯，日积月累，我们才会有一个慢慢的样子。那我再讲几个很生活的例子让你明白。我初初到西班牙的时候，他们就说沙拉，那沙拉嘛，对不对？沙拉，沙拉， 各地都有沙拉了哈。然后他们就说，我们西班牙的沙拉呢，他就拿青菜，一堆的青菜上来。然后我就想说，哇，这个不容易吃哎，这个台湾总是拌一点东西，对不对哈？结果我看我那个隔壁那个请我们吃饭的人，就把那个桌上的那个油哈，橄榄油拿起来就倒。我有点吓一跳，那橄榄油好像他在浇水一样浇在上面，然后拿起盐来就这样，然后边讲边弄。我说咸死了吧这样。我说要照你们这样的话，命会活得很短。那如果我们是一人一盘的，我就拿那个盐撒一点点，然后我就拿那个油这样浇一下。我隔壁那个人就跟我说，哎，李长老你弄错了，就把油拿起来往我里面倒，然后吃完了下面还有油。我就心里想说，这样我不胖死吗？这样已经不行了，像他这样吃。他说你搞不清楚的。我经过很多年我才适应他们的方式。现在有些朋友到西班牙来看我，然后后来我们一起在那边生活的时候呢，我也跟他一样习惯了被他们改变，你知道，我就拿起油这样倒，边讲话边倒。他们说，李长老，李长老，是不是别人的不要钱，我们缴了钱随随便倒？不是，这样才对，那叫做西班牙式的沙拉，这样懂了吗？你如果到了意大利呢，很奇怪，干煎的牛排他放醋。我说牛排放醋可以吃吗？这样，我大概吃过最好吃的牛排前三名，有一个叫做放醋的牛排。后来我一想，台湾好像也有猪排是放醋的，有没有？很好吃。你来西班牙找我，意大利找我，我请你吃。葡萄牙的牛排要加一个荷包蛋，好吗？他们要这样吃，我也不知道为什么。
但如果你坚持一定要维持你一向吃东西的方式，那你就没办法享受那种新的生活模式。所以有人问我说，有人真的问我说，因为哈，新生活不容易过，同意吗？我问你，信耶稣跟你从没有信耶稣到了信耶稣，你是更努力工作还是可以不努力工作？哎，你少骗我了，你都想说只要就不要努力工作了嘛？我自己是学生时代信主的，小学就信主了。我到初中跟高中的时候，我非常矛盾，因为如果你要做好一个基督徒的基本本分，一个礼拜要多用十几个小时。我们年轻的时候，那辅导管得可严了。你一天没有一个小时读圣经、祷告，这个读一点属灵书籍是不及格的。一个礼拜至少聚两次会，每一次会的在途期间都要一个小时，因为坐公车嘛。然后呢，聚会时间还有一个多小时，所以两次聚会时间就大概要六个小时，然后加上每天读一个小时，做一个小时的所谓的基督教功课，那么十几个小时过去了。后来我们那些辅导还告诉我们要更孝顺父母，哇，嗨喽，要更努力读书。我觉得光取得这个身份之后，我要一个礼拜多花二十几个小时。我是真的算过，我读大学的时候更是又要团契，又要教会，又要这个读更努力的书。我觉得我基督徒太辛苦了，哪有到新的国家去生活不需要适应的？哪有去不需要的？没有的。所以有人就问我，哎，他蛮聪明的，他说李长老，我可不可以只要那个身份，可是我不要过那个新生活？我说，那你的意思是说，你只要那个身份地位，维持着污秽、贪婪、恼恨、毁谤、嫉妒、说谎的生活吗？哎，这个不是我说的，这是圣经上说的嘛。就原来的生活是这样嘛？他说可以吗？他问我可以吗？你猜我怎么回答他？当然可以啊 ，It's up to you, it's your life, not my life。你要这样我也没关系啊，到时候你能不能上去，我不能打包票。那 maybe 你上去了，可是你今生很抱歉，你二十岁信耶稣，你八十岁平均过世，你六十岁在地上过的是一个很痛苦的生活，因此，第三，因此新人表现需要透过日积月累，请注意，日积月累更新你对主的认识以及自我的实现。好，现在讲第四，与基督同活将使我们内在生命充满了美善和慈爱，用以彼此相待。啊，我超喜欢这段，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与基督生活不仅使我们个人生活身份都更新了，都改变了，其实更大的好处是因为我们生活在一起了。如果只有你一个就很辛苦，对不对？可是你搬到美国去，假设啊，你搬到瑞士去，假设，或者你一个人，或者你们家，或者你们一对夫妻，你本来过的是这种生活，到那边过的是那种生活的时候，其实如果你跟他们融入在一起，会非常舒服的。信耶稣是更容易的，你本来没有信，过了这种生活，你一来到教会是另外一种生活，因为他们都已经来了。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说与基督同死带来的是我们个人向下扎根的生命，可是与基督同活却让我们带来向上建造的结果呢？我们来看这个经文，我们一起来念十二到十九节。好，非常好，预备，请。所以你们既是神的选民，圣洁蒙爱的人，就要存着怜悯、恩慈、谦虚、温柔、忍耐的心。倘若这人与那人有嫌隙，总要彼此包容，彼此饶恕。主怎样饶恕了你们，你们也要怎样饶恕人。在这一切之外，要存着爱心，爱心就是联络全德的。又要叫基督的平安在你们心里做主，你们也为此蒙召归为一体，且有存感谢的心。弟兄姐妹，
当我们展开新生命的时候，这个不仅是我们个人的平安、喜乐、满足，更因为我们有这样美善和慈爱的行为。当我们在一起的时候，消极的一面，我们就彼此怜悯、彼此饶恕、互相宽容，解决了人和人之间的矛盾跟冲突。在积极那一方面，我们更因为彼此分享、彼此服侍、彼此相爱，因此基督的和平，这里讲到和平啊，这里的和平就在我们里面啊。十五节又要叫基督的平安，这个平安不是平安，是和平。和平就是我跟你之间，因为拿掉了那个东西，我们彼此和平，我们不再是自私自利的人，我们反而能将每个人从神所领受的美善跟别人一起分享。我告诉各位，这个是上帝让我非常喜欢教会的原因。因为我也研究佛教，也研究基督教，也研究无神论，也研究这个民间信仰，也研究 我是这样讲了，我是这样讲了，能站在宗教比较的角度，假如大家都对，大家都有可能，大家都对，我还是要选择基督教，我还是要选择。原因就是后面这一段，就是当我愿意与基督同活的时候，我们就会愿意走在一起，而且那个愿意是真的，而且人跟人有嫌隙，你是可以解决的。随着我年龄、属灵生命的慢慢成长，我现在虽然看到某些人做了不该做的事情，我会不太心舒服，可是基本上我很快就会带到上帝的面前，因为上帝会把那个美善放在我的里面。我因为每个人里面有公义、慈爱、是非，所以有时候会不高兴，可是我一段时间之后，我当我祷告面对神的时候，当那个神的恩典充满的时候，我就好了。当然了，有些人你就跟他好，他不见得还要跟你好，对不对？可是大部分的人是你跟他好，他就愿意跟你好。你知道那个差别有多大吗？如果说假设说非方得罪我，比如说非方得罪我，然后我们都是基督徒嘛，我就跟他说，非方对不起哈，我不高兴了哈，他得罪我不高兴嘛，所以我就跟他说，哦，就好了，我就去跟他很和蔼的跟他在一起，他后来就好了。或者是我得罪他，然后呢，我发觉我错了，那我就去找他，然后我跟他聊一聊之后呢，他就接纳我了，你知道这多好吗？当然有些人哈，你再怎么跟他道歉哈，他也不理你，那你就认了。但是呢，耶稣也是这样对很多人呐，他为了很多人钉十字架，那些人至死都不愿意他还不是白白的做了这些事情。但没有关系嘛，我们就这样就好了嘛。最近我们教会陆陆续续有些肢体身体健康不太好，因为身体不好，心情大大受到影响。透过教会，我们就互相问候，彼此照顾，互相扶持。当然不是只有我们教会这样，真好。我们教会最近有一对夫妻，他的那个妻子哈，就是大家都知道，他又得了癌症，而且是第三次了。我们怕大家都卷进去，因为有些人他很怕这个事，所以我们就另外组织一个小组，你知道吗？在那个小组里面，他几乎一两天就报告他的状况，那么我们都是祷告的人，都是有扶持的人，在一起就很开心我们给他鼓励，他其实很辛苦，然后他就讲了，我们就为他祷告，然后我们就说我们一起走。今天早上收到一个消息，今天早上欧洲尼奇米第七小组有一对传道人夫妻，他们在乌克兰做传道，在战争的时候他们就逃出来，现在已经到了罗马尼亚。我们在东欧的传道人就去帮助他们，他们就逃到边界，就把他们接，有的送到德国，有的送到怎么样，他们这一对夫妻是送到罗马尼亚。我们已经在一起一段日子了。这个妻子呢，她怀孕的时候就发现，在乌克兰就检查出他那个孩子是有严重的先天性的疾病，一定不能活。那是医疗说一定不能活，就叫他说把他拿掉。他们经过祷告就说不拿，你知道吗？我们有十几对传道人在那个小组里面，我们压力好大，我们也不敢说拿，也不敢说不拿，对不对？所以我们就拼命祷告，
我告诉你们，我的心里面是希望他们拿，因为那个医生是打包票，孩子生下来一定是死的，但是在妈妈里面就不一定会死，但是生下来一定会死，这样压力大到，后来我们小组一直祷告，可是真的也没有人敢下决定嘛，这种事情谁敢下决定啊？后来他们就到了罗马尼亚。他们就心里想说，在那边已经检查过好几个医生了，那到罗马尼亚说不定碰到医生，说不定会告诉他们没有问题，是那边检查错误的。结果罗马尼亚的医院医生也跟他们说，啊，这个孩子是绝对不能活的，生下来顶多几天也一定死，就是几天，就这样。然后我们也讲不出话来，我们也拼命祷告，拼命祷告，拼命祷告。今天早上收到他的消息了，6月8号生下来了，生下来就立刻死了。就照着医生所说的，立刻死了。可是我非常感动，我非常感动，因为他们很有毅力要把他生下来。他们说即使生下来是死的，我们都愿意。他们说他们早就预备了心理，因为所有的医生都跟他这样讲，但是他愿意生下来死，也不愿意一发现就拿掉。这个每一个人不一样。我在神面前为他们祷告了很多次，今6月8号生下来，生下来就死了。我就跟神说，主啊，我要学习他，我真的要学习。我碰到很多的困难，我可能还会逃避，但他不逃避啊，他说这个是神给他的啊。我不是鼓励所有人都这样，但是你要自己祷告。他们说他们祷告神，他们非常有平安要生下来，但他们相信除非神行神迹，这个孩子生下来就会死，他们仍然愿意生。我为了这样子的信心我很感动，我跟神说我希望我也有这样的信心。亲爱的弟兄姐妹，当我们在一个教会里面，当我们知道我们基督徒的生命是彼此相爱的时候，是一个非常美好的事情。而因为上帝这么大，我们每一个人这么小，所以我们能够容纳他的美善是不一样的，对吗？你不可能拥有神所有的美善，你不可能。所以我分一点，你分一点。比如说神是十亿，我举例好，一到十亿，对不对？那我可能拿到的是三215 4352这样，类似这样，我拿到三个四个五个，那你拿到的跟我不一样嘛？那你觉得我们怎么样比较好呢？我告诉你，就是我们大家都拿出来用。我拿出来的是神给我的，可是我拿出来大家一起用，那就是一个非常美好的一个状态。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不一样，我们每个人的恩赐不一样，我们每个人美善的内容是不一样的。我想起早年林森南路礼拜堂的姐妹会，一年一次请教会的长老、全职同工和讲员吃饭，一年一次，一年一次。受邀的同工、长老跟有薪水的、跟讲员等等，受邀的同工可以到50多位哦，可能还更多，因为我们有配的就30几个，还要加上讲员呢，还要加上配偶呢。那有多少菜啊，那有多少菜啊。但是对于那个时候的姐妹会来说不是问题，因为那些姐妹会的妈妈至少也40-50个，最少多的时候60-70个，他们每一个人出一两道菜就100道菜了嘛，100道菜。你知道吗？他中间排了一个大的桌子，是拼起来，然后旁边排椅子，我们就在旁边吃，吃到后来还到会堂去吃，因为人太多了。从冷盘到热炒，从南方菜系，从北方菜系到南方小点，有吃巧的，有吃饱的，当然少不了切好的水果跟各式手工甜点。注意哦。然后这些妈妈有面子问题，你知道所有人都有面子问题，对不对？因为都是亲手做的，你知道这个就麻烦了，亲手做的。所以我吃了两次之后，我常常告诉那个新来的说，第一，早上千万不要吃早餐才来，不是为了要吃多，你等一下听我讲就知道。而且当你走过去，因为有 上百道菜嘛，你每一样菜都要夹到，那可能那些传道不会一定会被注意啦，像我们这种那个容易被看到的，你要小心，你每一个菜都要拿到，
每一个菜拿的时候还要动作大，让人家拿到他这个菜了，你知道吗？然后我一次就拿三分之一或一半，然后呢去吃，吃完再回来再拿，然后再拿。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那些妈妈们有面子问题，人家那些是他拿手绝活，所以我最怕有些妈妈做出来的东西是大块的，你知道吗？那种我就会过去跟旁边那个人说啊，我拿到，因为我都知道是谁做的嘛，因为已经吃了很多年，我都说我今年又拿到了某某妈妈的什么，很好吃，你一定要吃，我跟别人分一半。要有点技巧，不然的话你就惨了，我告诉你，你惨了，我告诉你。如果你没有吃到他那一盘，那些妈妈都盯着，如果你没有吃到他那一盘，他会记得你。等一下他那一盘如果被抢光了，那当然就算了，如果没有，他一定会拿那个盘子到你面前来，李长老，我记得你刚才好像没有吃到这一盘，对吗？那我们这种不是不能说谎，是练习不说谎的人会说对，他就说那你一定要吃，而且你要吃两颗珍珠丸子。哇，我现在都可以还记得哪些妈妈做哪些菜，哪些是他们的菜，因为来自湖南的啊，来自广东的、广西的，每一个人菜不一样。你知道那个熏鱼啊，绝对比你在外面买到的什么南京板鸭啦什么的那个熏鱼还好吃。可是你不能拿那么大块嘛，对不对？你听得懂吗？你怎么吃那么一大块？你肚子还剩下多少？所以我一定就是说。哦，我就说，哎，要再拿汤匙过来，那这个要切一点点，这个不够分啊。比如他30块嘛，那你100多个人要吃，对不对？我说这个不能吃整块，他们就说李长老你没关系，你可以吃整块，我吃整块，他高兴，我得罪别人呐、啊。所以我就跟那些年轻的进来，我说哈、啊，我说你一定这样子哈，一定。第二，我警告你啊，你每个都要拿到哦，不然的话你就到时候会很惨哦。好。我这样讲，你一定觉得我是不是每一年受苦一次？不是，那是一个享受，那是一个幸福，那是一个幸福。亲爱的弟兄姐妹，当你来到一个教会的时候，你把你所有的拿出来跟别人分享，那是一个幸福，那是一个幸福。不是每一个人都一样，但那是一个幸福。好，最后第五个就是基督的丰富的内住。及我们内心的感受，就能够让我们众人彼此教导和传颂。经文是：当用各样的智慧，把基督的道理丰丰富富的存在心里，用诗章、颂词、灵歌彼此教导，互相劝诫，心被恩感，歌颂神。无论做什么或说话或行事，总要奉主耶稣基督的名，借着他感谢父神。这一段我不多说。为什么呢？因为这段是告诉我们，当我们有了这些之后呢，我们就会心被恩感，我们会常常彼此在一起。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这个小教会，我们60岁以后哈，我就跟神说，我只要做小教会。我祝福那些大教会，我也感谢主有大教会，因为有些人可以在大教会生活。可是我更喜欢小教会，因为我喜欢每一个人几乎都认识，然后我很喜欢跟大家走在一起。我昨天还但是因为现在人跟人的人际关系疏远，然后人的资讯太多，我们很难生活在一起，因为资讯太多，所以你就是会忘掉。我昨天还在讲，我开玩笑说，我说我们年轻的时候跟吴永长老在一起，吴长老有时候会说哦某某人怎么样，我们就想说吴长老怎么这么多人都认识啊。有一次开玩笑说吴长老连家谁家的米缸有几粒米都还知道。我很羡慕那种生活，是我必须服侍很多人如同你一样。可是如果我们有一群人一两百个人，我们是非常要好的，或者几十个人，我们非常要好的。所以我觉得小教会未来可能是一条路。我们在这里，我没有要我们的同工急于增加人数，我们最要求的是我们彼此切实相爱，先切实相爱。我问你，五六十个人切实相爱已经很多啦，是切实相爱。
然后再来的人就容易，因为他看到这里有爱就容易了。好，我要留20分钟讲另外一个主题，就是这段圣经很棒的，因为生命更新就带来了夫妻家庭彼此相待的关系。下面就更具体了，我希望你听完这篇信息转发，我很少叫人转发，因为我不追求 点阅率点击率，我从来不，但是我请你们转发这一篇，甚至我们会剪那个完整版，就是前面敬拜，如果有的人他要，我会剪一个版出来让大家转发。当一个基督徒在相信的时候与基督同死，又学习了与基督同活以后，他不仅在跟其他基督徒的关系上得到很大的改善，他也能够跟慕道朋友产生很好的互动关系。但我个人呢、我相信这也是基督信仰里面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更美好更重要的是他的家庭会大大的蒙福，他的家庭会大大的蒙福。我今天只讲两节就好，18、19，我们一起来读，预备，请。你们做妻子的当顺服自己的丈夫，这在主里面是相宜的。你们做丈夫的要爱你们的妻子，不可苦待他们。这两节经文，就这两节经文，这两节经文是讲到基督徒夫妻，当然下面两节经文是父母子女可以产生良好关系最简单最重要的原则。我非常喜欢基督信仰当中对于家庭方面的教导，你可以在房间买到很多基督徒所写的书哦，例如为你的丈夫祷告100天，你注意听啊，为你丈夫祷告100天，然后或者如何为你的妻子祷告，或者10种习惯让你增进亲子关系。我不能说这个书写的不好，我都翻过，我都看过家庭婚姻的书，我看了很多基督信仰里面教里面基督教里面的，但是圣经上在这边让我们只看到他只给丈夫一个经文，给妻子一个经文，给父母一个经文，给儿女一个经文。我自己结婚到今年已经是第40年了，马上要满40年。过去几十年，我为弟兄姐妹证婚也，我想大概啊150对了。我婚前婚后帮人家辅导到我自己都快要倒了。我告诉各位，夫妻之间的问题无奇不有，千变万化，莫测高深，简直不可思议。我本来想再花一点时间想几个词，我想说算了。你们知不知道，在美国做婚姻辅导的专家自己通常都是以离婚收场。我们就知道婚姻是很不容易的，好笑吧？好笑吧？我们最近在争说，COVID-19 的确诊率多少，对不对？然后 Omicron 的重症率或中重症率多少？然后这个死亡率多少，我们在争这个，对不对？你们知不知道结婚的离婚率是多少？当然每个国家不一样了哈。我现在只有法定离婚的哦，还不包含那个无法离婚的，不，法定离婚就是说他们真的离婚了，就是这个比例有多少。我们当然地区有不同嘛，对不对哈？有些国家的那婚姻里面形式没有离婚，实质离婚的有多少，然后不离婚打打杀杀的有多少。我告诉各位，可能人类的行为当中失败率最高的叫做婚姻，然后呢存活到最久的，我是真的不跟你们开玩笑，我们教会有一个80几岁的夫妻要离婚，不是我们这个教会以前的啦，80几岁，为什么？因为那个老太太跟那个老先生说，儿子结婚，女儿结婚，孙子结婚，孙女结婚，放了我吧，听得懂吗？放了我吧，我已经把你家做够多了。
这种有多少？可是圣上对于这个东西他的教导很奇妙，婚姻是很不容易的。为什么我说圣经的婚姻观是我觉得最美好的？我刚才说过了，我已经替别人证婚了，我已经做婚前婚后辅导啊。我为什么说圣经的婚姻的原则最好呢？为什么呢？因为房间所写的书和这些婚姻辅导所教我们的，包括我自己做婚姻辅导啊，都是技术层面的，如何操作的，有十个原则，有五十个技巧，有一百个祷告，你记都记不住，你记都记不住。而且你要用这个原则说，是不是用在这个事情，你搞死你，谁能执行出来呢？但圣经只给做丈夫的、做妻子的、做父母的、做儿女的，各只有一个原则，非常明确清楚，换句话说叫做万变不如其宗，宗就是这个宗教的宗，万变不如其宗，就是说它是个原则，它是个原则。你会发现上帝是用以简御繁的方式，只用一个原则来帮助做丈夫的，只用一个原则来帮助做妻子的。好，那圣经更奇妙的事情啊，注意听啊，它不是告诉我们如何用这两个原则或四个原则来维持夫妻好的关系或家庭好的关系，不是不是不是，他不是要让他们知道丈夫妻子各应该做什么，各需要注意什么，用以彼此了解跟督促，不是不是。很多人在解释这段圣经的时候，我觉得他们没有把圣经读清楚。这一段圣经是圣经告诉做妻子的啊，现场因为人很少哈，我们教会生意不好，哎，不开玩笑，最近根本不准大家来嘛哈。我们这里有两个姐妹是做妻子的，我这里看到三个弟兄是做丈夫的哈。啊，在外面的我们就不管他们，他们可能不好好听到哈。啊，两个三个哈。圣经很奇怪的一件事情，是告诉做妻子的你怎么做妻子。是告诉做丈夫的你怎么做丈夫，因此做丈夫的其实不必要求妻子如何做妻子，你好好读圣经。做妻子的也不可以指教她的丈夫如何做丈夫。 Am I clear? 我讲得够清楚了吗？你知道这就是我们婚姻不能够解决的问题，就是我知道圣经上怎么教你，你为什么不做？至于圣经怎么教我，我软弱，这就是我们的问题。可是圣经不是这样，他告诉做丈夫的怎么做丈夫，告诉做妻子的怎么做妻子，每个人照着圣经所说的把自己做好就好了。这个是我觉得这个是圣经之所以能够把这个问题真正处理完毕的最后心法。心法懂吗？心法，你知道练武功都有心法的，那个要背口诀的，那背口诀的，练武功都有心法的，做丈夫妻子都有心法的。那圣经上讲得很清楚吧，换句话说，我们不必请妻子读如何为丈夫祷告，懂了吗？那本书可以废掉了。什么叫做如何为丈夫祷告？你做一个妻子的，你应该学如何为自己做一个好妻子祷告，不是为丈夫祷告，是为自己祷告。因为他没有教你怎么，他没有教妻子怎么教他的丈夫，没有，他只教你做妻子的怎么样做一个好妻子。那你可能会跟我有很多不同的看法，你说没有，我为我丈夫祷告是希望他不要碰到不该碰到的女人，所以呢，他万一碰到了你就生气了嘛，对不对？因为你的观念一直在看他，你从来不看自己，这就是圣经很奇妙的地方。那我再以我自己亲身的经验跟告诉各位哈，我调解夫妻近四十年的经验，调解夫妻近四十年，就是丈夫来到我面前指责妻子，或者妻子来告诉我丈夫是多么不合理，就叫我评理，这是他们最想做的事情，都叫我评理，叫我评理。我以前猪头到一个地步，都帮他们评理，猪头到一个，我现在已经学乖了。我为他们排解问题的结果，你知道，通常都是最后他们很可能的确和好的走了，而且走的时候高高兴兴的牵着手，快快乐乐的走了。但通常不是我协调的，而是他们自己
谈讲通了，不是我，是他们两个自己讲通了。Or 那是上帝的恩典。最后他们走的时候，留下我一个猪头在那边。然后如果没有协调好，我告诉你，怪了，这个丈夫也怪我，妻子也怪我，我不是站在你这边帮他吗？我不是站在你这边帮他吗？最后倒霉的是我，他们两个 happy 去了。然后每次请吃饭都没有我，不要请我吃饭，我也不吃饭啊。哥罗西书在这边告诉做妻子的只有一个原则，注意听啦，妻子们，一个原则，顺服自己的丈夫。你说啊，难道妻子不用做别的事，只要顺服自己丈夫就好了吗？为什么对基督徒的妻子而言，最重要的是顺服自己的丈夫呢？ And question is, what is 顺服？顺服很困难吗？妻子只要顺服自己的丈夫，其他的问题都解决了吗？所以他们才要写100条吗？50条吗？12条吗？金科玉律20条吗？因为他们就这么简单吗？我可以告诉各位，原来圣经上对于在婚姻中做妻子的只有一个原则，那就是顺服。你会说，很多妻子会说，那就是男女不平等嘛，男女不平等嘛，基督教就是男女不平等嘛，为什么要我先顺服他，而不是他先顺服我呢？哎，也有姐妹来跟我说，他比我，不，我比他聪明啊，我比他属灵啊，我比他能干啊，我比他强啊，为什么要我顺服他？甚至有一次，一对夫妻，我讲完道，他们两夫妻到我办公室，那妻子牵着丈夫进来我办公室坐下来，他就跟我说，他说，李长老，不仅是我觉得我比我先生聪明，我比我先生能干，我比我先生属灵，我带我先生信耶稣的，而且他也认为我比他能干，我比他爱主，我比他什么，他愿意顺服我。那现在我要跟你讲，到底什么是顺服？也有妻子是比较理性，而且脑筋比较清楚，他就说，李长老，那这样好了，你告诉我顺服是什么？ I'll try my best and do my best， 我尽可能的做到顺服。我现在告诉你，圣经上讲的顺服并不是凡事都听他的，不是凡事都听他的。当我们讲到做妻子的顺服自己丈夫的时候， 也不是完全不讨论、不考虑、不思想，就将先生的话照单全收。你要这么 stupid， 我也没办法。其实圣经上的定义不是这样，他这边最主要讲到为什么妻子要顺服丈夫是有原因的，就是谁要负最后的责任，就谁要负最后的责任。如果是做丈夫的要负最后的责任，那就应该让丈夫做最后的决定。如果是妻子负最后的责任，那么就是由妻子做最后的决定嘛。我讲的是最后的啊、哦，可是你要知道，到一个最后的，它有过程嘛，它有过程，它有过程。我常常鼓励做妻子的说哈，哎，现在请弟兄休息，你不用听，因为跟你有没有什么关系。啊，那个请丈夫暂时可以离开，等一下你妻子叫你回来你再回来啊！你现在真的不要听，因为你听了以后你就会一直教你的老婆说，李长老讲的你听见没有，不要，你不要听了，你现在休息一下，真的，你可以打开手机看一下，看一下、其他的新闻。我想 请妻子听啊，我常常鼓励做妻子的，如果你觉得你先生的想法不够好，那么作为帮助者的妻子，你应该建议他啊，跟他讨论啊。我跟你讲，可以用枕边细语，可以撒撒娇，可以理直气壮，可以假装生气，可以引经据典，然后甚至小小的生气来让他理解你到底在讲什么，而不是一味的顺服。那今天的问题是，到底谁要为 整个事情来负责？到底你们两个夫妻谁要负责？我问你，你负责不起，因为这就是上帝的法则。你已经来到一个新的国度了，这个新的国度就是已经脱去旧人，已经进到新人的国度了。我再跟你讲一遍，你可能没有搞清楚。你现在活的是台湾的法律，所以你说我跟你平起平坐，可是问题你现在拿到个新的国籍，你拿到是天上的国籍。做妻子的，我告诉你，因为你负不起你家的责任，只有你丈夫负得起。
我替所有人证婚的时候，我都告诉那个姐妹说，对不起，从今天开始，我主要讲话的对象是你先生。你知道有多少姐妹跟我说，李长老，我比我先生还早信主，你是我的辅导，是我带他信耶稣的，你为什么以后都不跟我说话？我说我没有不跟你说话，我只是说大事我跟你先生说，你先生回去会跟你说。我告诉各位，其实神要给我们做妻子的一个顺服，是指做丈夫的要负责。所以妻子顺服丈夫指的不是不能表示意见，不是毫无条件的，乃是在尽力沟通，努力阐述，而他也了解以后，一旦你发现你丈夫的看法真的跟你不一样，那么你就注意听啊，暂时让他来承担这个责任嘛，你先顺服他嘛，你急什么？又还不到最后一天，你就让他先做嘛，你就先听他的嘛，以后再说嘛，你就这件事情先给他做决定嘛。我跟你们讲，这例子真的很多。有一次，有一对夫妻，妻子比较爱主，比较信主比较久，也比较爱奉献。先生刚刚信主没有多久，我在德国碰见他们参加营会，太太就来跟我说：“说李长老，我很想奉献给欧华，可是我先生可能不会接受。”我说：“你去跟他沟通啊。”他说：“我曾经暗示过，也跟他谈过，他不肯。”那他就说，我可不可以，他因为很爱主嘛，很敬虔嘛，他说我可不可以把我先生给我的钱，我拿一部分来奉献，不要告诉他。我说我暂时认为不是太好，我说你再跟他商量嘛。他说我跟他商量是没有用的。我说那你就先不要奉献。你知道他很难过哎，他说李长老，你们需要钱，我愿意奉献，你为什么不让我奉献？我说你回去跟你先生商量嘛。因为他先生对钱很在乎啊，我说你不用为了这件事情，你奉献完，你跟你先生感情变不好，这没有意思啊。后来他就跟我说，他先生非常看重教育啊，怎么样怎么样。我说哦，那我想到了，我们学校哈虽然是一个神学院，但是我们是某种教育，而且我们这个教育呢，我们的学生很多人是没办法带钱来的，所以他们需要打工，甚至他们需要申请奖学金，他们很辛苦，你知道。后来我就跟他说，我说我们有设立奖学金。说不定你先生不愿意奉献给我们经常费，愿意奉献奖学金嘛？他说对哦，他就跑去跟他先生说，说那个学校的学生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那先生说啊，有人到今天还想念书没有钱念书的吗？他说有啊，神学院多的是啊。他先生说那一个月多少钱？那个时候很多年前，一年是7000欧元，一年是7000欧元。他跟他先生说，我们家哈认三个，每一年都给他们21000，这样听懂了没有？你不要自己做主嘛，你先生怎么会比你不聪明呢？不一定。我常常做劝做妻子的，上帝创造妻子是来帮助丈夫的，请你们听清楚，帮助他。如果你先生真的没有像你那么聪明，你就应该帮助你的先生，让他变聪明一点嘛。你自己要做一个有智慧的妇人，怎么样把你那个 I'm sorry 啊，自以为聪明的东西放到你先生的脑子里面去嘛？你有办法放进去吗？你不是很聪明吗？你放进去啊，你放进去让他做决定，那不仅顾着他的面子，你知道男人最要命的就是面子吗？你教他他就不要啊，你通通从后面放进去，他自己拿出来说这个，你就说这个好吗？他说你不知道这个很好吗？其实你偷放的，这样听得懂吗？这才叫做智慧妇人嘛。所以你不要把他辩驳到输。亲爱的妻子，你们一定要听，不要把先生辩驳到输，他输了他会变面啊，翻成中文叫做恼羞成怒。像你这么聪明的妻子千万不要这样做。其实这边提到要顺服你的丈夫，为什么要顺服他呢？因为顺服他，像你这么聪明的人，像你这么属灵的人，你说我要怎么顺服他啊？圣经上在别的地方他说要如同顺服主，主是蛮好的，主是很好的，我愿意顺服主，但是顺服我先生很难。哦，你愿意顺服主对不对？你不愿意顺服丈夫对不对？那叫你顺服丈夫的是谁啊？哦，那你就顺服主就好了，你顺服主就好了。所以那个不顺服妻、不顺服丈夫的，说他会顺服主，不愿意顺服丈夫，你前面那个 statement 一定有问题。
你既然顺服主了，主只告诉你一件事，就是顺服你的丈夫，这样清楚了没有？做妻子的，丈夫不用点头，跟你什么关系啊？我现在问做妻子的，你懂不懂？你知不知道丈夫是神叫我们顺服他的，所以你只要顺服他就好了。当然怎么顺服我刚才讲了啊。那你既然这么属灵，我们再回到圣经上再来看这件事情。我请问你，既然你说上帝是不会错的，上帝又叫你顺服丈夫，那你就顺服他，你就不会错了嘛，对不对？那有的人说，问题是我丈夫很笨啊，啊，来，问题又来了。你知不知道上帝知道你嫁给这个丈夫，然后又叫你顺服一个笨的，你觉得上帝是笨的还是聪明的？所以你接受啊，除非你说这个婚姻不是上帝把我配合的，是我自己愿意进去的，那你离婚啊。我告诉你，在逻辑上你找不到误谬，上帝叫你顺服你的丈夫没有误谬。你想上帝不知道你比你先生聪明吗？他知道。上帝既然知道你先生没有你那么聪明，还要你嫁给他，还要你顺服他，你觉得怎么办呢？既然上帝不会错，你就顺服你的先生吧。亲爱的姐妹，我这样讲的时候，或许你会说，哎呀，圣经这样就很难遵守啦。那当然啦，因为你原来是陆配外配嘛，现在来到台湾了，台湾的小吃你吃不起嘛。你既然是台湾人，你拿到了别的国家的国籍，你说那个不好玩，当然啦，因为你不习惯啊。可是这就是天国的法则。我告诉各位，妻子顺服自己的丈夫，你会得到天大的好处。慢慢来，我知道进两步退一步，有时候进三步又退四步，没关系，但是你一定要学。我们教会最近要决定同工，我们教会决定同工都要夫妻同意，只要妻子不肯，丈夫也没办法。我们是这样要求啊。可是我们教会这次案例的时候呢，我有一次我跟他们两夫妻谈，那个妻子就跟我说，她真的不肯，她真的不要，她不要做。可是她稍微反映给她先生之后，她先生讲了一句话，她就说她再也不说了，她要听她先生的。所以结果怎么样并不重要，这样听懂了没有？结果怎么样并不重要，而是你的心最重要，要保守你的心胜过保守一切，因为我们一生的果效是从心发出来的。听到这边，妻子们都快要走掉了，对吗？啊，不要走，不要走，不要走！你们坐在这边，你们坐在这边。那个电脑不要关，电脑不要关，不要关啊！我现在讲做丈夫的，准许姐妹旁听，因为这跟你们有关系。弟兄，请专心听。亲爱的弟兄，这边告诉我们做丈夫的只有一件事情，要爱你们的妻子，不可苦待他们。注意哦，要爱你们的妻子，不可苦待他们。换句话说，当你不爱他的时候，你就是在苦待他。哎，姐妹参考就好哈，不要拿这个回去要求你先生。不过先生请注意听，亲爱的弟兄，作为人家的丈夫，你圣经告诉我们要爱我们的妻子。现在亲爱的弟兄，我问你，世界上最难的是什么？就是爱啊。全世界永远学不完一个功课，叫做爱。圣经要求做妻子的是被动的、消极的顺服，是被动的嘛，对不对？消极的嘛，因为你一讲就发觉对方说不可以，你就只有被动的、消极的顺服。可是做丈夫的却是主动的、积极的爱妻子。我现在只对三个人说，连我自己就四个，可是我知道一定会有很多人收看。事实上，圣经要求做丈夫爱妻子是有原因的。第一，妻子是从你出来的。如果你相信圣经，
那就是你的肋骨做出来的嘛。第二，妻子比你软弱，你说没有，他比我刚硬，没有，他比你软弱，圣经上这样说的。他属灵也好，生命也好，身体也好，都比你软弱。因为这个，当他是两个没有结婚的人的时候，一个丈夫，一个男人，一个女人的时候，那另外一回事情。当他们一结婚之后，因为这个是神配合的，所以你的妻子比你软弱，是身心灵全面。这是圣经上说的。所以妻子为什么不可以管丈夫？为什么不可以辖管她的丈夫？那就是弱势的管强势的，那是不可以的。我常常劝告那些要结婚的姐妹，如果我能私下讲，我就私下讲，以后要不要管你的丈夫，要顺服他，为他祷告，然后你不要以为你的灵命比他好。我告诉你，他三步并作两步，一跑就跑到你前面去了。我跟你说的是真的。我们刚刚提到，因的丈夫是最后做权柄的，是你啊，你最后做权柄啊，最后做决定的，好像你有决定权。那我先问你一个属灵或者是观念上的问题，我问你啊，上帝对我们做丈夫的有一个最基本的要求，或者最原则的要求，是要我们用爱来对待我们的妻子，因为他必须顺服我们。这个必须是对他而言，不是对你而言啦。你不能说你必须顺服我，但是他必须顺服你，那是他的事嘛，对不对？那你有很多必须你也做不到啊。他必须顺服你，那我问你，你怎么让他顺服你？不能用讲的。我请问你怎么控制一个有决定权的人不滥用权柄？人怎么控制一个有决定权的人不滥用权柄？是那个人有什么而他有决定权的时候他不滥用权柄？我告诉各位，全世界只有一种东西能够控制那个有决定权的人不滥用权柄，那就是爱。那就是爱。没有一个人愿意从内心被有权柄的人控制，除非那个人爱我。我再讲一遍，你们都在外面有工作，对不对？你有老板，对不对？有人可以决定你的生死，对吗？有人可以决定你的工作，对不对？你怎么样会顺服他？你怎么样愿意听他的？你怎么样会说，哦，他做的真好。我告诉你，只有一个，就是他爱你。你有感觉到他有站在你的角度想事情，你有感觉他是真正的对你好，你才会听他的。不然的话，所有人拿到权柄都滥权，除非他有爱。我告诉各位，道德、良心、投票、法律没有办法控制权柄，没有办法。因为当人一个人拿到权柄之后，他就滥权。每一个人都一样 ，no exception。所以，我们人类才会发明一个制度嘛，每隔几年改选，每隔几年改选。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没有一个人拿到权柄不滥权的，没有一个人，没有一个人，连魔鬼也是这样出来的。所以，对于我们做丈夫的，我们这个有权柄的人，只有一个办法。你看看今天的世界。那些政治人物，那些企业老板，那些学校老师，甚至做父母的，一有权柄，哪一个没有滥权？你放心，这是人类的最基本的。因此，上帝告诉我们做丈夫的，今天我们在座有四个啊，权柄要用爱来解决，因为只有爱，你才肯付出，你才肯牺牲，你才肯奉献。因此对方才会心甘情愿的顺服。我想上帝明明知道爱比顺服困难，上帝明明知道啊，爱比顺服困难，而我们又是那个有决定权的人，然后上帝又把我们的妻子，我们的家庭交给我们，所以他要求我们爱他们。我跟你们一起出来职场这个教会，我最要求我自己的是问我自己，
我有没有爱他，我有没有爱你们，不是我有没有比你们聪明，我有没有比你们有智慧，我有没有比你们有经验。论教会我大概比你有经验，论跌倒的次数我大概比你还多，论婚姻里面的难处我大概经历的比你多，但是这些东西都 不足以让我跟你们一起同工。我能跟你们一起同工是因为爱，因为这个缘故。我们在欧洲有一个神学院，我对于院长对于老师只有一个祈求，一个恳求，请你爱学生。我以身作则，我可以告诉各位，我们学校的学生只要跟我联络的，我没有一个不加他的微信 WhatsApp line， 没有，他只要跟我联络，我要爱他。因此当我看到学校的老师或者院长不爱学生，我痛心疾首，真的没有办法，我也只有让他离开。因为权柄必须用爱来维持，听得懂吗？权柄必须用爱来维持，爱更难讲了，爱比顺服更难讲，所以我今天没有要讲爱，我现在要告诉你说，那是你唯一的办法，那是你唯一办法。你要把你的妻子带领好，你要让她顺服你，你要让她顺服你，这件事情是你做不到的。你唯一能做的就是爱她。至于怎么样爱不会溺爱，至于怎么样爱不会滥爱，那个是要学的。但是如果你没有搞清楚这个东西，你就没办法处理问题。有一次不知道什么原因，那时候我们才30多岁，为了某一件事情，我非常坚持要那样做，邱华则坚持要用另外一个方式。那天我就问邱华说，你有没有读到圣经里面说妻子要顺服自己的丈夫如同顺服主，所以这件事情可不可以让我做决定？而且我态度非常温和，但是我引用了天条，对吗？你们都认识我太太啊，对不对？她哪里是省油的灯啊？那天她也看着我毫不生气，她也没有要反抗的意思，她只是很轻描淡写的对我说，那你有没有读到圣经上另外一个经文啊，说丈夫要爱妻子如同基督要爱教会啊。我就心里想说，果然厉害，对不对？啊，我一招啊，你也一招，这样叫做打平。没有，他话还没讲完，那个只是个逗点，后来还有一句，他说，那我请问你，丈夫爱妻子如同基督爱教会，妻子顺服自己的丈夫如同顺服主，对不对？这两条都公平嘛，对不对？他说，那我请问你，是基督先爱教会呢，还是教会先顺服基督呢？基督先爱教会，对不对？而且爱到后来，教会到现在还没有很顺服基督，对不对？这个基督还在顺服，还在爱教会，对不对？教会还没有好好顺服基督，对不对？这样丈夫懂了没有？哎，姐妹都没有听到我们讲的啦。也就是我们的爱永远不够，等你爱到够，他就会了。你知道从那个以后哈，我学乖了，很多刀不要随便拔出来，你知道吗？你拿拔刀出来，人家是倚天屠龙，你知道吗？你什么刀到他的手上都被他砍得稀里哗啦的，你不要拔刀还有活的希望，你一拔刀你就输了。我今天讲到讲长一点，可是我要把这边讲完，再过几分钟。做一个丈夫有一件事情很重要，就是爱你的妻子。什么是爱？我现在讲最简单，就是体谅他，体贴他。爱就是从他的角度为他设想，尊重并愿意以他的意见为意见，为他放下自己的坚持。我在这边讲过很多次啦，喜欢是我为中心，爱是以对方为中心。我可以比较喜欢亨达，比较不喜欢光州，你不能怪我，因为我就是比较喜欢亨达，我就比较不喜欢光州，因为光州比我厉害，我讨厌比我厉害的人。亨达看起来比较和蔼可亲，我比较喜欢他，这叫做以我为中心的喜欢。爱不是这样，爱是凡事以为亏欠，所以爱是要以对方为中心来想。所以我们会爱每一个人，但是你不会喜欢每一个人。这边告诉我们，做丈夫的要爱妻子，不是喜欢妻子。所以不是她长得漂亮不漂亮，
是你到底爱不爱他，你有没有考虑到他的想法。如果那件事情不牵涉真理，也没有特别重要，你为什么不能让他做决定呢？你为什么呢？我常常劝我们教会的弟兄说，妻子是你自己欣赏的， 你自己喜欢才娶来的啊，那你就应当以基督爱教会一样。你知道基督怎么爱教会吗？当然他也是用水界的道把教会洗净，对吗？所以你要学习怎么样的水界的道把教会洗净，那个是你要学的。基督爱教会，在教会还不认基督的时候就为他死了，所以在他没有学会顺服以前，你就应该爱他了。至于怎么样水界的道，不是我们今天的重点。我最后再讲一点点哈，我所认识的弟兄姐妹，丈夫深爱妻子的比较少，大部分是妻子恋慕她的丈夫，这是因为她犯罪得罪神，被神所下的咒诅，这是亚当夏娃那边来的嘛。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在我认识的朋友当中，妻子通常都比丈夫聪明。我自己的家也是这样的，秋娃都比我聪明啊。啊，这个有录影，我不讲，不能讲别人。我觉得大部分了、你们三个不一定了，不要难过了哈。好像很多人的妻子都比丈夫聪明啊。我觉得秋华想事情比我周全，做事情比我完整，又比我能干，他为什么要顺服我？可是你知道吗？这就是上帝对付我们的方法。丈夫比较不会爱，很多丈夫很愿意听太太的，像我，我是听不大丈夫啊，真的啊，我很喜欢秋华叫我做什么我都做什么，他每次问我吃什么随便，我是真的随便，他给我吃什么我从来没有过问过就吃了，我没有意见，他叫我做什么我能做的我都做，我很顺服他，我很顺服他，可是叫我爱他就有点困难，可是他要爱我很容易，叫他顺服有点难，你要聪明的人怎么顺服不聪明的人嘛。我常常说鹤立鸡群，鹤蹲下来都还比鸡高，对不对？你要叫他一直蹲着吗？可是上帝对付我们这个老我最好的办法，就是拿一个我们绝对做不到的放在我们身上。所以各位丈夫爱你的妻子，各位妻子顺服你的丈夫。再讲一两句就结束了啦。我举例哈，很多丈夫说不会讲甜言蜜语给太太，所以你不会爱嘛。你一讲甜言蜜语，他就感受到爱，你听得懂吗？他已经让你知道了，你为什么不给他？你为什么不给他？哦，就是笨，对对对。洪昌慧荣说你笨啊，没有，我没有，他没有说你，他在说别人啊。很多丈夫哈、你要想他要什么嘛，他要什么都已经讲了，你还不给，你什么不什么啊？就是笨不笨啊？你他感觉到爱的方式就是你这样做就是爱，那你就这样做嘛。我问你哈，当你完成一个很好的工作，拿到老板面前，你喜不喜欢听到老板说你很棒？你喜不喜欢？还更好的就是再加你薪，对不对？再好的又升你官，对不对？这样就有感觉了吧，是不是？所以为什么你家里老婆整理的那么干净，你回去不会说哇家里很干净，然后还要说这里为什么这么脏？你为什么要让他感觉这样呢？啊，如果真的很脏，你去擦一擦嘛，可以吗？你自己做嘛。你一做他就感觉到爱，你一称赞他就感觉到爱，你为什么不做？那我现在在讲哦，圣经上讲的东西都是非常奇妙，它这个心法，你要问他怎么样才能够感觉到爱。我讲一个最近的例子，因为上帝最近有一些状况发生，我们环境有个一些地方发生，我感觉我们可能需要搬到欧洲去了，因为那边需要我们。我就跟秋华讲，秋华就说我不搬，这样我说好，我知道他是真的不愿意搬，但是我就放在祷告里面，我放在祷告里面是说主啊，让他愿意祷告。
不是改变他的想法，因为改变他的想法是上帝的事。后来我就问秋华第二次说，哎，我们可不可以为去要不要搬去欧洲祷告，因为服事的关系。秋华跟我说，我是不祷告哦，他说我是不祷告哦，我可以运用做丈夫的权柄，说我是你的头，你要顺服我，如同基督顺服教会。可是我没有说，我跟他讲，我说秋华，我说因为我老练一点的嘛，对不对？我是真的老练，而且真的爱他了。我就跟他说，你不祷告，我不会开始祷告，因为我一开始祷告就是逼迫你，对吗？我说我是真的跟你，我从内心深处告诉你，你不祷告，我也不祷告，这样上帝就没有讲话的机会，对不对？但是如果上帝要打雷，那你就没办法了嘛，对不对？但是我就跟他讲说，你不祷告，我就没有祷告。我告诉你，我们这样坚持了好几个月，我再也没有问他你要不要祷告。可是我知道他没有祷告嘛，因为他有祷告，他就会让我知道啊。有一天，因为日期很近了，有一天我就跟他说，我说我们要不要开始祷告了？他的回答是，你可以开始祷告了。It means 他还没有要祷告。我就说好啊，你说我可以开始祷告，那我就祷告咯。他就好，我就祷告完了。我祷告我就没有说什么。直到有一天，他跟我说，他祷告了。我告诉你很不容易耶，因为这个牵涉到我们 ANS 礼拜堂，早点决定让大家都有，牵涉到隔壁 YWA 耶，牵涉到我答应 IRB 要做他们的 cover 耶，牵涉到我有 十几个尼西米小组，牵涉到欧洲有个学校耶，我们早点做决定吧。可是我知道上帝看中的不是那些事，因为上帝有办法让那些事完成，听得懂吗？上帝看中的是，我觉得上帝在考我，就是说他不愿意祷告，你愿不愿意等他？感谢主，这次考试通过，我等他。他后来跟我说，他愿意祷告。好了，我就 pass 了，因为他愿意了。亲爱的弟兄姐妹，当我们在这里分享夫妻生活的时候，我盼望圣经对丈夫的要求，不是太太拿来对丈夫的要求，因为你不是上帝。但是做丈夫的，我们要自我要求，因为这是上帝的要求。同样，这里提到姐妹要顺服丈夫，不是让丈夫拿来要求姐妹顺服他，乃是姐妹愿意顺服上帝的来顺服你的丈夫，永远不会太晚。今天开始就可以了。当你愿意这样生活的时候，你会发现你的婚姻生活一定越来越美满。我们来祷告。天父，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想到我们搬到一个新的国度，我们会有一种新的生活模式，虽然我们不太习惯，就好像今天我们举了最后这个例子，这是我们几乎绝大部分的人的最大的难处，就是我们的夫妻生活。但是我相信主要搬到一个新的国度，用一个新的方法的时候，我们就可以享受新的美好创造。主要今天我孩子特别愿意为丈夫为妻子祷告，求你做让做妻子的愿意顺服他的丈夫，做丈夫的愿意爱妻子。这是一条漫长的旅程，让我们进进退退，跌倒又爬起来，跌倒又爬起来，一直到我们习惯新的生活模式，并且享受新的状况。谢谢你听我们祷告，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交通、安慰、鼓励、提醒甚至责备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直到永永远远，阿们。我很少叫你们做这件事情，请你们转发好不好？听完了如果你觉得好，请你转发，因为如果真的好好过夫妻生活，人生多美好。好，愿上帝赐福各位，谢谢，谢谢。